把画面做好，对不对？哈，这个画面，第二个建一个 view， 这个 view 上面啊，不过这个 view 的上面就是三个东西啦，啊，因为这个清掉了，所以会看起来怪怪的，好像没东西。第三个是 advice， 就这三这四个哈，然后一个 stream， 这是第四个步骤哈。那再来就是说怎么样？我刚刚讲到就是说。 我们预设会有一个 main activity， 那我这边把它改成 GDD 01了哈，你可以按右键，这边有个什么呢？重构，这边有个重构哈，重新命名，你也可以重新命名，我叫做 GDD 01好了哈，OK， 然后呢，它一样会把那个我们的主画面叫出来，在当什么 uncreate 的时候，去把这个 view 给叫出来，所以它的流程是 uncreate 的时候哈，去叫这个，那它的生命的周期哈，如果你不太清楚，我前面讲过。 什么叫 activity？ 其实你游标放上去哈，它这边就有一个答案了。那这个底下有没有会有一个生命周期？也就是说，其实在Android 开发里面哦，我想最重要的类别就是 activity， 没有 activity 什么都是空的啦。为什么？因为实际上在你手机上面 run 的就是 activity， 由 activity 去控制画面上所有的一切的 view 的一些有没有？怎么样把它载进来？ 怎么样让它做那个，比如 test view 上面要连接哪一个事件等等的，都是在 activity 里面完成，所以它实际上就是一个什么，一个控制啦，哈，所以 MVC 里面的 activity 实际上就是 C 的部分啦，哈，啊 V 的话， 实际上就是这个我们的 layout 啦，哈，所以基本上那它一定会 uncreate， 那这个生命周期表的话，我想你要很清楚 ，OK。 那当 uncreate 的时候，把画面叫出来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哈，希望怎么样？希望去叫出第二个叫它的话，比如说，我希望能够把这个也叫出来的话，势必要怎么样？在这边也有个对应的。那目前有没有？目前没有，目前只有 GDD 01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直接按右键。如果要再新增一个什么呢？新增一个什么东西呢？特别注意哦，不要选错了哈。刚刚是。 如果是画面是 XML file， 可是如果说我今天是 activity 的话，它一定是一个什么类别？而且这个类别呢，一定是继承什么？继承 activity， 好，这个关系要特别注意哈。我想这个 OK， 好，那名称的话，我们叫 GDD 01底线 child 哈，这个名称的话不一定叫这个啦，不过你就是说我的名称就是，它下面会产生。 一样的 GDD 底线 child 这个名称，然后呢 ，super 类别指的是父类别。那父类别预设，因为这个开发环境哈，本来是开发 Java 的，那我们把它拿来开发 Android， 所以特别。